今天要为大家开箱的是音速小子缤纷色彩旧集版30周年纪念盒装版 Switch 版本。回想音速小子已经30岁了，跟马里奥一样都是陪伴着馆长长大的。那音速小子也是馆长小时候很喜欢玩的游戏，而且音速小子这个蓝红白的这个配色呢，刚好就是属于自由自在的颜色，跟馆长的个性非常的相似。刚刚小时候买的第一台主机 Dreamcast DC 啊，玩的第一款游戏就是音速小子大冒险。这款游戏馆长印象非常深刻，那这一款它呢是在 Wii 主机上面出过的音速小子缤纷色彩，那把它画质强化跟游戏强化之后呢，重新在 Switch 上面的旧集版本30周年的这个纪念，好，那里面呢有哪些东西呢？我们就来一一为大家拆解，那我们就来开箱吧。首先我们来看看这个游戏盒的外观。好，那左边这边呢，它要写到说它是这个索尼克缤纷色彩旧集版30周年纪念盒装版，背后呢我们就看到，这个30周年音速小子呢各戴眼镜的这个图案。那右边有写说我们这个30周年的纪念盒装版，它有这个美术书一本 CD 一张，以及这个周年珍藏纪念币一枚，还有我们的游戏专用软体。那上面是游戏的介绍。那这款游戏呢，它是可以支援一到两个人玩的哈。那如果是掌上机或是 Switch Lite 的话，它是可以一个人玩啊。所以这个多人同乐也是有存在的哈。那我们现在就来拆开里面。打开之后呢，非常的漂亮。那我们来打开看一下内容物。这个是音速小子 CD 专辑，是用非常可爱的造型的，上面有音速小子的家族。那这个是我们游戏本体，如果你是买一般版的话，大概只会有这个内容，那会相对的比较便宜哈。纪念币啊，哇，这个是有重量的，金色的，很漂亮哈。从1991年到2021年，看下面，这个就是最重要的美术设定集啊，这是雾面。摸起来非常的舒服，然后大家看一下，这个都是日文版本的，因为你买现金的版它不可能做中文版本的，所以这个是有讲到说这个音速小子的这个故事。美术设定集不是你想买就买得到的，每五年大概都会有一个纪念的这个活动，那这一代的这个活动就是统统摆出来让大家看一下30周年纪念版所附赠的内容。Harness their power, and then nothing will stop me. Who you calling nothing? Sonic! Coming through!你跟馆长一样喜欢音速小子的话，那这一款音速小子缤纷色彩的旧集版30周年纪念版本你绝对不能错过。今天的开箱呢我们就到这边，喜欢我的影片呢请记得呢帮馆长按赞留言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哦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